在清晨的薄雾里，我们渐渐远离了法国大西洋岸边的阿卡雄，开始了回家之旅。你好，我是 Easy Fish， 在图卢兹告别了陪伴2周的标志，车钥匙扔进信筒，我们进入了高频的移动状态。首先去一趟巴塞罗那见一位朋友，因为行李比较笨重，选择乘大巴过去。5个多小时的路程，因为堵车坐了7个多小时。早上6点出发，晚上快9点了才住下，我太饿了。幸运的是，附近有家还在营业的意大利披萨店。与朋友在百货公司顶层吃了块甜品。长途回家的路上，巴塞罗那让我短暂地松一口气。2个多小时的飞行换来了一条落日红线和里斯本的夜色。出了机场 ，Google Map 跟我们开了个玩笑。进了地铁车厢，发现没有导航的那一站，又返回机场打车到酒店，3公里被宰了20欧。在里斯本机场，我第一次体验将近1公里的出关长队。更奇怪的是，没有提示，人们走了好远，才发现要重新回去排队。在登机口，一件手提行李还被强制托运了。鹰嘴豆沙拉很好吃，我想以后我会经常做。飞行中，我看了一部关于自行车的影片，它没有讲速度，而是讲一种生活方式。从手套、车包到修车和骑行，那些带着仪式感的日常，让我产生了一种奇妙的共鸣。买菜、做饭、整理房间、步行、坐公交车，这些看似普通的小事，其实一直把我和生活重新连接在一起。飞机到达多伦多上空时，我意识到真的快要到家了。长途飞行后，人的判断力会变差很多。网约车没有如约出现，上了一辆过来招揽的车后，才感觉不太对劲儿。我们似乎遇到了一场联合把戏。60多个小时，问候语从 Bonjour 到 Hola 再到 Hello， 进门那一刻，人终于松了下来。为了减轻行李重量，我把最沉的衣服都穿在身上了。幸好多伦多这2天温度有点低。
冰箱里有鸡蛋和肥牛，正好可以用来做泡面。离开3个月了，这里变得熟悉又陌生。长途飞行后，人的味觉变得简单了。冰箱里有鸡蛋，有可松，做个简单的早餐吧。洗衣机工作，我拉上购物车去超市。多伦多的春天气温不稳定，忽高忽低，今天就特别热，过2天又直降10度。我拿这款咖啡豆时，旁边一位女士说：“这个非常好。”无障碍设计，进出购物中心特别方便。冰箱太空了，我买了不少东西。面包进冷冻室之前，我把它们一一分开，不然吃的时候连成一大坨，简直是灾难。这次回来逛超市，发现多伦多的物价没什么太明显变化，至少没有欧洲最近涨得那么夸张。年轻的时候，我很不喜欢做家务，觉得琐碎、枯燥、重复。
可走过很多路以后，我反而越来越喜欢这些小事，把一颗菜、一块肉慢慢整理好，再整整齐齐地放进冰箱里，好像生活又重新回到了自己手里。这块用于防尘盖床的绿色床单，现在可以放假了。过几个月我外出旅行，它又会重新上班。马赛香皂一路跟着我，也变得沧桑了。我把芝加哥地下室断舍离后唯一的纪念物留在了北京家人的展示柜上，它很美，但很脆弱，不适合跟着我奔波。带回来不少冰箱贴，我把它们一个一个吸到冰箱上。在普罗旺斯，蝉是好运平安的象征。